我们长江集团的波波今天开价，它最低价是18000起步，两房是9百的。我们现在去看一下四房方位，466尺的两房，这个户型其实很方正，没有走廊的位置，所有空间都非常实用。它一进门是一个开放式的厨房，这个厨房有点特别的，因为它做了一个岛台，待会我们进去看一下。老板，欢迎你回家。一进门你可以看到一个长方形的大场地，长度是4.6米，然后宽度是3米，楼底是3.5米高，有一个转角的落地窗，这边看出去就是看自己的内园，所以景观会相当丰富。这个岛台我觉得很实用，因为它有自己的配套，这边是水龙头，这边还有个洗衣机，还有大量的收纳空间。整个岛台可以切菜备餐，变成一个厨房的延伸空间，也可以作为餐台来使用。客房厅跟厨房是一个 LDK 的设计，看起来就很通透。它的吊柜也有一个很大的收纳空间，电磁炉、烤箱、冰箱这些也是齐全的，然后整个实用性也很高。玄关的右手边就是洗手间，人造的大理石区铺砌的，还有一些储物空间。这边有一套小的睡房，长度是相当足够的，因为它是2米式，宽度是2米。它这边预留了一个衣帽间的位置，你可以坐到底，那里的储物空间就很多。主人房也是一个很宽敞的空间，它长有3米，这边可以做一张床，有一面大窗可以保证采光。房间的底部预留了衣柜，整个户型就没有走廊位，是相当实用。现在开的价格是18998，19000也不到的尺价，你心动了吗？